台大最狂教授昆丕针砭时事不手软，发言炮火猛烈，对准台北市长柯文哲。我们今天来看我们现在市长的一个表现，真的 personality 就不同步了。遇到什么事情，妈妈也出来了，爸爸也出来了，老婆也出来了。 选市长，让我们选柯妈妈连任哈。在网络上拥有高人气的昆丕，一直被点名出征台北市长。这次还没松口要参选，市议会初体验，先试水温。他说市长是什么？他就像十字路口的交通警察。遇上台北市议员拟参选人钟佩君、钟佩玲两位刚好都是前主播，昆丕也没在怕。不过说好的质询，又把战火丢回柯文哲身上。一个市长如果遇到什么状况，只会抓头和无可奈何，这个怎么行？市长，你觉得你那个局长那个问题怎么办？你去问他嘛。你看这种，那就要他滚蛋的意思啊。我觉得这是不是一个勇敢的市长？昆丕扮成柯丕，模拟当市长，看起来很有架势，博得台下年轻人喝彩。只是要选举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欲罢不能，呼之欲出。不过现在有一个阻力，我目前还努力在克服中。什么阻力？因为昆丕这个丕啊，有 personality 但是我就没有 property。前主播遇上最狂教授，彼此言辞犀利交锋，已经为2018选战激出火花。三立新闻黄大丰、叶婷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